你们催了超级久，我每一次发视频评论区都有人留言说要看我们互相给对方化妆。拜托，我平时不化妆好吗？我都是素颜哎。拜托，我平时也不是靠化妆好吗？我真靠的是天生自带的美貌。靠你20万的鼻子吧，靠你的假肢吧。你的脸，你的脸，我的脸百分百纯天然，我只是不说而已，一说惊人。你说好了，你说好了。然后今天这个视频我们就是要互相给对方化平时自己会化的妆，当然还要包括什么服饰啊、鞋啊，一比一的把自己 copy 到对方身上。哎，可是你的头发怎么办呢？你看这是什么？哟，这是一大团什么稻草吗？这是金毛犬。今天就是想体验一下金毛的感觉。你从哪里变出来一顶跟你发色一样的假发的？你就说你戴不戴？我不戴。戴不戴？不可能。哇，好适合你哦！拜托，我这个颜值什么发色驾驭不了。我现在就觉得我们两个好像双胞胎哦，真会往自己脸上贴金。看我就好像车银优，你就好像车银喽。然后呢，我们还带了各自的化妆品过来，看我就这么几样。你知不知道什么叫专业啊？专业啊？那你化出来的妆为什么这么脏啊？我只是妆脏而已，而你呢？你整个人都从内到外的脏。首先化底妆，那我的底妆就是用我最爱的这个 Double Veil， 用过没啊？没用过啊，这种是烂皮瑕疵皮用的，我用得到吗？你觉得你还接得到 Double Veil 吗？不是啊，我的意思是它的遮瑕力高。哎，姐妹们，瑕疵皮买起来。点涂，真是用这么多。哎，反正这个脸太大了，感觉像那个篮球场，得有5000公顷了吧？有人吗？有人在上面吗？完美光泽肌，那是因为我本来皮肤就完美吧？请问化妆师对病人啊，不对，对客人这样咳嗽是合理的吗？你平时是这么化妆的？嗯，有些人不是说自己脸很正吗？很正啊，紧张不？不是说自己脸很正？不行，你这样不行，放进去。我们这妆有个精髓，就是得给它抛光，就这样。你这是在抛光，你还是在？其实我是在蓄意报仇。你这是在给我搓澡吧？上次不是说还要给我提蜡一下吗？我也给你提蜡一下。提蜡一下？你上次不是给我提蜡？你好好化妆，大家想学一些技巧。你把我脸打得这么惨白啊？这就是我的日常色号啊。你看一下你这种鼻子这儿。哎，那还挺好的呀。没话讲吧 ，Double Veil， 你挑出毛病吗？定妆用的是这个花西子，花西子。我给你们看一下它有多埋汰，上面全部都是它的双眼皮贴啊，每次都是贴在这上面，不讲卫生，脏不拉几。管得着吗你？你们再看看，我都不忍直视，你们再看这个粉扑有多脏。这好恶心哦，简直上面身上有一些什么不明屎黄色物体哦。屎黄色是吧？嗯，这么多话事。还屎不屎黄色啊？我怀疑你在给别人品牌招黑，你还嫌人家不够黑是吧？你平时真的这么化妆啊？嗯，我平时打散粉就像散步一样的，让哆来咪发嗦来西，西来嗦来哆来咪。我服了。然后这底妆就上完了，是非常好看，好像黑山老妖。你不要忘了，我待会儿要给你化妆的。我那时候脸很怪，你要是给我弄了什么东西的话，20万准备好，我要带上我最近新买的这个发箍。我跟你们说，我这个人真的是很专业，所以呢，我不会像他这么胡来。我们在内轮廓和外轮廓要用两个色号的底妆，内轮廓用稍微偏白一点的。你的脸好粗糙哦，你的脸像沙皮纸哦，建筑工人用的那个磨的。我现在好像那个小丑回魂。然后呢，外轮廓用一个偏深号的，就会有一个立体的轮廓了。上个粉底还外轮廓、内轮廓，粗糙，真的是把我的手都快划伤了。之前教过大家的，用这种松散的刷子给它打开啊，这个是一步到位的。小姐姐的假体啊，高级的手法，没有感受过吧？来来来，怎么了？别躲啊！很痒啊，我怀疑你在挑逗我。我很痒。怎么样？这一坨什么意思啊？废话真多，真是化个妆都不消停。上好的这边很轻薄吧？看到没？而且有个光泽，真是跟我平时自己打的粉底真的完全一样哎。给他化完底妆，我这个刷子待会儿要好好消消毒了。这个美容院的手法，这美容院手法真好。喂，警察嘛，这两天被人家挟持了。妆化好以后啊，我这个血管也正好被掐淤青了。废话真多，这个客人。我定妆用的呢是兰蔻，兰蔻这一罐散粉6-700呢啊。干嘛？你倒到花西子里干什么？给它先匀到刷子里啊，不要直接怼脸，从局部最容易脱妆的地方开始，在这个法令纹这个地方一压，是不是就感觉比这浅了很多？是不是很轻薄很自然？大家喜欢我的作品请扣一，喜欢他的这个垃圾请扣二。接下来是修容，修容可就是我的一个重头戏了，可就是他的重灾区了。那个彩汤啊，彩汤，大家知道修容最重要的是什么呢？当然是自然，是脏啊，是脏，是脏。咱们这个修容就是一定要给它打得脏，不要给我染你什么啊，好自然，薄薄一层，那不不打，既然都要打的，那就要贯彻到底，一定要把鼻子打得巨细，然后脸巨小巨小那种，像那个画直线一样给它画下去，画下去，没有那种打火柴那种东西吗？我怀疑你在给我用心哦，这样就是一定会很生硬嘛，最后就是要疯狂像那个风火轮这样。这样打圈，你这打完不会像络腮胡吗？哎，好酸的手。你们看正面，看这边脸是完全凹下去的，哇，立刻变小哎。
可是侧边你看多脏啊，脏的我像这块感染了什么。然后这边是同样的技巧，给他好像那个刷卡，你知道，滴老人卡，滴学生卡那种，滴滴滴刷。千万别忘了双下巴也来一点，先在这里上一点，缩短这个鼻子的长度，上在鼻小柱这里，之后再衔接一下，像滑滑梯一样。你会不会这画的太平行了？这两条直线。化妆不就是要把自己画成整容脸吗？哇，你现在鼻子像刚做完隆鼻，我真的画的太好了。我真的是徒手整形大师，我真的佩服我自己。我操！接下来呢，我来给川大他修容。我修容呢，就只需要用到一个非常简单的灰棕色调。亚洲人用灰棕色调是最自然的，用这种阴影刷蘸一下，然后记得一定要在手上晕掉多余的粉，很简单，就这么一下两下，又自然又轻薄。请问一下，这个是皇帝的修容吗？看他左右两边脸，是不是这边就整个小了一圈，而且是很自然的那种阴影的感觉？哇，我简直就是专业化妆师。搞定，这有点太少了。翻车，没有，因为你大小脸，我大小脸，你小心眼，把鼻子打得像那种很细很。现在是我给你化妆，是我的化妆习惯。哎，就这样轻轻的晕晕就可以了，因为它本身这个鼻子就是一个平行的直线了，所以呢，我们也不用改造它，就这样轻轻的，好，是不是很自然？有变化吗？真的还蛮自然的，就像没画一样。然后大家喜欢我的脸上的这个修容，请扣一；喜欢他的脸上的修容，请扣二。肯定很满屏都是二的，我知道。你饿了吗？接下来是眉毛跟眼妆，那我就更害怕了，因为我最近不是染了这个金灿灿的头发嘛，最近我的眉毛就习惯用这种棕色的眼影去画。说我的眉毛一个特点就是我一定要把它画得很长，因为这样子你才能让你的眼睛的比例看去更大一点。你这眉毛都。已经到我太阳穴了，然后现在是画完好以后的眉毛。那你为什么两个画的是不对称的呢？你看我是按照这个纹的眉毛画的，纹的眉毛本来就不对称啊。所以你后天不应该依靠你的技术把它画对称吗？我以为这是你的审美啊，我以为你整个人歪风邪气，三观歪了，所以眉毛喜欢歪的。然后我最近眼影画的可简单，刚才画眉毛的颜色直接这样。你别给我刷出眼纹啊，你这个动作这么重。眼尾的眼影一定要往外延伸哦，就是要延伸到跟这个眉毛差不多长。差不多长？你在开玩笑吧？你这样才能让眼睛看去最大。我只觉得我的眼睛像被打了。然后大家知道我的一个妆容精髓是什么呢？就是大到爆炸的卧蚕。咱们那个卧蚕就是得画好像打了20支玻尿酸一样。来，我给你弄两条火腿肠。你不是说很饿了吗？我怀疑你在开黄腔。我从来没有看到过人家化妆这么粗糙，你画的我下面像长了两根肉条。再有个高光提亮一下，更自然一点。你手指这么粗，给我提亮卧蚕啊！你看现在就达到了我们卧蚕的最高水平，就是卧蚕比眼睛还大。那大家可能会觉得啊，怎么办怎么办？这个卧蚕比眼睛大了，现在怎么办呢？不用担心，我的一个妆容精髓——双眼皮贴。虽然你本身割的也挺宽的，但是我觉得是决定把你贴的更宽一点啊。你是不是以前割那种芭比宽？你才割芭比宽，我这天生的芭比宽。好双哦。不要以为自己是双眼皮就不需要双眼皮贴了，咱们就是要更上一层楼。你确定这句话在这里表达的意思是对的吗？哦，这就是我想要的效果吗？好完美哦！你现在这双眼皮和卧蚕像两个汉堡包的面包，怪不得这种地方这么多。就是你每次没贴好就给它扔一边是吧？不然呢？要给它放哪？给它放到神台供起来吗？我跟你们讲，川大发的一个大缺点就是他从来不把垃圾放在垃圾桶里，他永远是堆在他的生活区。因为我以前上学的时候，就是那个社管跟我说过啊，垃圾桶里不能有垃圾啊，摒弃到现在。这垃圾袋只能藏了。你的脸好芭比哦。然后我的眼线的精髓呢，就是要给他画的，你知道贼下垂、贼无辜的那种，很像那种奸人啊，就是很狡诈。这是你拉上去的啊，给他画成这个样子，别给我笑笑笑的。现在眼睛整个就是下垂，没有什么感觉啊。沾点棕色眼影去把它晕得更自然一点。我真的没想到自然还能出现在你的化妆过程中。就不要再画个眼睑下至。你是不是想这么画？我已经想很久了。今天这视频就是一个蓄意报复。你别戳到我眼睛啊！哇，这睫毛太好了，羡慕你的下睫毛比我的上睫毛还长。天生的，你以为都跟你啊？我不是听说你去种过这个睫毛吗？不是，你之前那个毛囊种植睫毛。你这化妆师还要站着画，你能不能好好画？殿下无功，无钱不追。你别给我把我睫毛刷掉哈。然后这个我给王华喜画的眼妆就画完啦，你们看一下这个眼妆是不是很完美？还真的挺有你的味儿的。天哪，你把我眼睛单独截出来看，放在你的眼睛上就是你的眼妆了。终于到我啦！第一步呢是用这个睫毛膏把眉毛的一个毛流感给刷。那太黑了吧，看。没关系，你本来就是要变黑的。我发现了川大发的这个眉毛啊，太硬了。你画到这蜡笔小新了。哇，知道液体眉笔是啥吗？就是它画出来是这种。非常非常自然的眉毛，帮我画长一点哈。哎，这是我画我的妆容，哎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川大发的眉毛是那种硬的像牙签一样，特别硬，扎得我疼呢。怎么了？
真的画得很好吗？看一下对方的毛流感是不是很像张飞。眼影呢，我平时化妆就特别简单，我就这一个颜色，它可以很自然的给眼睛啊消各种。这边是画了眼影的，这边是没画眼影，是不是这边又自然又消肿？哎呀呦，你们看一下，想起你以前肯定是在那个皇宫里面工作的吧，那么会给皇帝设计眼影啊，皇帝的眼影呢想必这是。而且呢，因为这个眼影呢它是这种有点湿湿的，所以呢它不会脱妆，你皮肤即使出油也很自然。眼线呢是直接往上挑，你的眼睛已经往下垂了，这个时候你要增加一点上扬的角度，让它的这个比例变得好了。看我，你别搞，没有看你，你别搞，没事没事没事。我跟大家说，我最近刷睫毛不太喜欢用睫毛夹把它夹翘，就是你在闭眼的时候不经意间那种扑戳扑戳的感觉。你来看一下我睫毛的长度符合这个扑哧扑哧的条件吗？先从上往下刷。哎呀，好尴尬，这睫毛膏太烂了，这是睫毛膏的问题。这不仅眼睛里面有个痣，眼皮上面也有个痣。你这个睫毛真的是太恶心了。我睫毛怎么恶心你了？我睫毛做错了什么啊？请问小睫毛做错了什么？就你的睫毛不听话你知道吗？请问一下怎么让它听话？喂，我的睫毛给我倒杯水，我的睫毛帮我遛下狗。我才发现它把眼线画成这样，这个真的是眼是眼线是线了。请问一下，这不是我的问题，感觉他们是不是刚吵架关系？这不是我的问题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你的眼皮这么爱出油，一上去就晕了。你们是不是看前面还想吐槽我？现在你们应该知道吐槽谁了吧？我跟你讲，你不要在这里诋毁我，我是一名专业的美妆博主，我是毛戈平化妆学校的优秀毕业生。你是毛戈平的耻辱柱。我真的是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的看川大发，他没有下睫毛哎，比我的汗毛都细，真的是好可怜哦。你现在向所有没有下睫毛的人道歉。应该没有人像他的这个下睫毛这么小这么稀疏吧？错了没？没有。错了没？没错。错了没？错了。不要老弄我，我没有见过这种客人的，画到一半就是要自己改我的那个创作思路。没有见过这种化妆师。要在客人脸上创作，客人想花钱来这里化个妆，他在客人脸上创作，请问想卖创作去美术学院啊？退钱。就是这眉毛又短，然后眼睛又小，哎呀，这样我这样看自己好像黄祖蓝。你长得像黄祖蓝，这是铁定的事实，不是靠化妆能够改变的。腮红跟口红，大家知道我钟爱橘色调的腮红，就是你一定要给腮红画得很重很重了，就不要显自然，芬兰少年的感觉。那有没有看过那个 Call Me by Your Name？ 就要营造出那种叫混血感。可是你画的这个明明是高原红啊，太可爱了。你是真实的平时这么打吗？然后咱们有条件的话，把下巴也打一点。什么叫有条件？请问，因为有些人可能那个腮红。像我这么大块，所以你就给他全脸打、鼻子也打一点，然后额头也打一点，知道就好像散粉一样啊、我用了好几年这个欧莱雅的129，从19年用到现在。从我们俩认识，我们的定情口红就是这支。我真的没有找到比它还适合我的口红，跟我们说，你的嘴巴好干，好多死皮哦。它一下子就软化，抿一下。你看我是不是好好看，就是这个颜色。给大家看一下我最近新买的 Anastasia， 给你们看一下它有多美，看波光粼粼的，而且它这个才几十块钱。是认真的吗？我要去唱戏啊。太可水，你现在简直就像个艺术品一样，简直是要放在一些罗浮宫里面展览，真的太美了。罗浮宫？你说那个罗浮宫是外国那个，我说罗浮宫在我们那个惠东罗浮。来吧。接下来看，我现在完全抱希望对它这个妆。腮红部分呢，用的是非常好看的这种奶杏色、牛奶蜜桃色啊，它呢就是有那种很自然的一个蓬起来的感觉，看到没？真的是皇帝的腮红，我发现你今天这个妆容简直可以叫皇帝妆。看这边，你们看哦，它会立马蓬起来。你待会不会要我穿皇帝的新衣吗？你看，如果在下巴就扫一下，看到没？立马就凸出来了。等一下，我去把那个近视拿来找看一下。然后呢，年度最爱了，就是这支 YSL 的水光唇釉617号色。哦，简直就是 YYDS， 它是有一点那种裸裸的紫豆沙色，超好看，这支颜色，而且很润。哇，你这个妆简直就是干净了100倍耶，川大发。我呢是非常不喜欢在鼻头什么什么这里弄一点那里弄一点高光的，这是 Fenty Beauty 的液体高光，要在耳垂。耳朵一定要诱人，你知道不？有很多男生喜欢看耳朵的，知道不？太阳穴这儿稍微来一点。你这个用摩托用摩太阳穴，不知道以为是风油精，以为我晕车，你要给我涂点风油精。懂不懂啊？我一定看摩托点。太阳穴这个地方很多人会比较凹嘛，有一点这个光泽感，会显得非常非常饱满，你看到没？好好看哦。在哪？哇塞，给你们看到他耳朵现在就是有那种 bling bling 的闪闪的，就像那种银河的光泽。我跟你们讲，总结一句，就是他今天给我画的这个妆容，你学到了很多是不是？就是姐妹们千万别学，就这种妆容只适合那种天生长得好看的人，就像我这样子的人画这样的妆容，你不别画啊，洗洗睡。没有啊，我觉得你比你之前这种化妆的方法要好看很多。你们看，觉得他比原来好看的请扣一。他这种妆就适合什么徒手整容，但是不是往好看的方向整，他是往整容怪的方向整，就改头换面哎，改变命运哎，小眼睛变大眼睛。大鼻子变小鼻子啊，要想我们就要给对方互相搭配一套，你知道，从上到下的一套东西，我们待会见。咻，敞开心胸去追寻快乐的出口。
个人记表演时间。我饿了，我要睡觉。你真恶心。你才恶心，你恶心他妈给恶心开门，恶心到家了。小姐有事吗？个人记表演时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 Fancy。他们饭都吃不饱了，还买包。那你把你包放二手店卖掉。那我还是再背一段时间吧。그랬어나도보냈는데假哭。像我们这样看真是宛如一对双胞胎。谁想跟你做双胞胎啊？大觉得今天我帮他化妆好看，是他帮我化好看？肯定是我啊，肯定是我的，肯定是我最实用的，我的妆才是最自然的，展现你真美的。我感觉我像素颜拍完一整期视频。做素颜美女不好吗？你们都想做这种人工美女。那今天这视频大就差不多结束了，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我们这种日常视频呢？如果喜欢，别忘给我们一条龙附语，订阅我们频道哦，记得关注我哦。然后你们如果还有什么想看主题，也可以多多评论。